哎，刘月，醒醒！刘月，学姐，真是你啊！你是？我是你学弟，经常看你的节目。你好，学姐，我请你喝酒。对不起，我结婚了。我干了，你随意。公司交给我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替你守住的。爸妈虽然走了，但我会永远陪着你的。您可是个名人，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肯定对你影响不好。到底是谁指使你干的？那我真不认识他，我只知道他的微信名叫复仇者。雇人下药，上传视频，用的都是同一个 IP， 这个 IP 的物理地址是静姐家。小李，王总还没下班啊？嗯，我走的时候王总还在。啊，还有谁在呢？李燕。你怎么来了？你干嘛呢？给客户打个电话。你来查岗的吗？我举报君宝酒店有人卖淫嫖娼。你怀疑姐夫啊？你是发现什么了吗？姐，你别疑神疑鬼的，姐夫怎么可能出轨？我发誓，对天发誓，我跟他没有关系。你怎么回来？姑爸，我知道你每次不开心都会来这，我陪你。你干什么？你疯了吗？你要干什么？